大家好，我是你的老朋友美珍，欢迎观看本期的美珍疗养生课堂。打鼾几乎是每个人都会面临的问题，因为即使自己不打鼾，每个人的身边也会有一个打鼾的人。但是打鼾不仅会影响睡眠，还会对身体造成危害，这些你都知道吗？肥胖打鼾是最重要的原因之一。由于肥胖者的气道较为狭窄，晚上睡眠时肌肉放松使上气道凹陷，当气流通过时，狭窄部位会产生涡流和震动，就会导致打鼾。呼吸道鼻炎有生理性异常，也会引起打鼾。例如鼻息肉就会导致鼻部狭窄，造成气流堵塞，引起打鼾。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缓解打鼾的方法，点按迎香穴，方便简洁，空闲的时间做一做，坚持下去可以缓解打鼾。迎香穴在我们鼻头鼻孔的两侧，用两手的大拇指点按迎香穴。点按时感觉到酸胀感即可，还可能会感觉到鼻子呼吸变得顺畅，代表按压的位置是正确的。按压时可以伴随着微微的揉动，按压时双手拇指微微用力。每次按压3到5分钟，每天坚持按压或者在睡前按压3分钟，可以缓解打鼾、预防鼻炎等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快分享给身边打鼾有烦恼的朋友吧！关注美珍，了解更多健康小妙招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湿气问题、养生问题、减肥问题，可以私信美珍。